兄弟们比鹤王还狠的那个男人他来了，他就是孝道人。机制呢看起来是很简单的，但是暗藏杀机。整个副本的主轴呢就是黑白配，男生女生配，特别要注意以下三个技能。第一个就是不言之剑，随机点名三个人放一个白色矩形的范围圈，其他人尽量要躲开，然后呢会再点名三个人生成一个黑圈，黑白交叉一下呢就可以消掉了。事先呢要定好白的不动黑的动，比较不容易乱跑。第二个技能是阴阳八卦，白的是一黑的是二，把周围的八个八卦空缺补足就好了，这个我觉得没有压力。第三个技能阴阳双环，这就是噩梦了，曲无意先生了扔出了心意双环，血量 60% 的时候呢是第一次释放，这波的话问题不大，只有黑白两个环，白圈的人跑去黑圈消，黑圈的跑去白圈消，特别要注意两个玩家间如果黑白碰到一起也是会消失的，如果黑圈的玩家不小心进了黑环，白圈的玩家不小心进入了白环，则会迅速的膨胀，两个环碰在一起呢就会团灭。血量 20% 的时候呢会有四个环，可以在外环的四个点位固定3到4位玩家，中间内环的安排几位灵性的玩家，看哪边膨胀过快了就去消那边。最后阶段呢感觉真的完全要靠运气了，需要零容错才能过关，否则呢又得重新开局。大家会想要挑战一下吗？还说就摆烂了等匹配吧。